大家好，我是小康，一个专注于健康生活的自媒体口播博主。今天我想和大家聊聊一个关于老年人健康的话题。经常咳嗽的老年人有哪些食物是需要少碰的？为什么这些食物会伤肺又生痰呢？希望通过今天的分享，能帮助大家更好地照顾家中的长辈，让他们远离咳嗽的困扰，享受健康的生活。首先，我们要明白，老年人经常咳嗽，往往与他们的身体状况和生活习惯密切相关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老年人的身体机能逐渐下降，免疫力也会减弱，这使得他们更容易受到呼吸道疾病的困扰。而咳嗽作为呼吸道疾病的一种常见症状，往往会给老年人的生活带来诸多不便。因此，作为晚辈，我们需要更加关注老年人的饮食健康，帮助他们选择那些对呼吸道有益的食物，避免那些可能加重咳嗽症状的食物。小康认为有3样食物是经常咳嗽的老年人需要少碰的，它们分别是辛辣食物、油腻食物和过甜食物。下面我将详细解释为什么这些食物会伤肺又生痰，并分享一些实际案例来加深大家的理解。辛辣食物。辛辣食物如辣椒、芥末、花椒等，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调味品。它们能够刺激味蕾，增加食欲，但对于经常咳嗽的老年人来说，却可能是一种毒药。辛辣食物中的辣椒素等成分会对呼吸道黏膜产生刺激，导致黏膜充血、水肿，从而加重咳嗽症状。此外，辛辣食物还会刺激痰液分泌，使痰液变得粘稠，难以咳出，进一步影响呼吸道的通畅。案例分享：张大爷是一位退休教师，患有慢性支气管炎多年。每当季节变换或天气寒冷时，他的咳嗽症状就会加重。有一次，张大爷在朋友的推荐下尝试了一家川菜馆的火锅，结果当天晚上就咳嗽的几乎无法入睡。经过医生的检查，发现他的呼吸道黏膜因为辛辣食物的刺激而出现了明显的炎症反应。从此以后，张大爷再也不敢轻易尝试辛辣食物了。油腻食物。油腻食物如红烧肉、炸鸡、炸薯条等。虽然口感香脆可口，但对于经常咳嗽的老年人来说，却是一种需要谨慎对待的食物。油腻食物中的高脂肪和高胆固醇成分不仅会增加胃肠道的负担，还可能引发消化不良等问题。更重要的是，油腻食物中的油脂会附着在呼吸道黏膜上，影响痰液的排出，从而加重咳嗽症状。此外，长期摄入油腻食物还可能导致肥胖、高血压等慢性疾病的发生，进一步影响老年人的身体健康。案例分享：李大妈是一位退休工人，平时喜欢烹饪各种美食。然而，自从她患上慢性阻塞性肺病后，她的咳嗽症状就一直没有缓解。有一次，李大妈为了庆祝孙子的生日，特意准备了一桌丰盛的宴席，其中不乏红烧肉、炸鸡等油腻食物。结果宴席结束后，李大妈的咳嗽症状明显加重，甚至出现了呼吸困难的情况。经过医生的检查，发现她的呼吸道因为油腻食物的刺激而出现了严重的炎症反应。从此以后，李大妈再也不敢轻易烹饪油腻食物了。过甜食物。过甜食物如糖果、蛋糕、巧克力等，是许多老年人喜爱的零食。然而，对于经常咳嗽的老年人来说，这些食物却可能是一种甜蜜的负担。过甜食物中的糖分含量较高，摄入过多会导致血糖波动，从而引发一系列健康问题。更重要的是，糖分还会刺激痰液分泌，使痰液变得粘稠，难以咳出。这对于已经患有呼吸道疾病的老年人来说，无疑是一种雪上加霜的打击。案例分享：王大爷是一位糖尿病患者，同时也是一位慢性阻塞性肺病患者。他平时非常喜欢吃甜食，尤其是糖果和蛋糕。然而，自从他患上这2种疾病后，他的咳嗽症状就一直没有好转。有一次，王大爷因为贪吃了一块巧克力而引发了严重的咳嗽和呼吸困难。经过医生的紧急处理，他才得以脱离危险。从此以后，王大爷再也不敢轻易吃甜食了。那么，作为晚辈，我们应该如何帮助家中的长辈避免这些伤肺又生痰的食物呢？小康认为，关键在于以下几点：合理安排饮食，为长辈制定一份科学合理的饮食计划，确保他们摄入足够的营养，同时避免那些可能加重咳嗽症状的食物。加强健康教育，向长辈普及健康知识，让他们了解哪些食物对呼吸道有益，哪些食物需要谨慎对待。这样，他们就能在日常生活中做出更加明智的选择。
鼓励适量运动，适量的运动可以增强老年人的身体免疫力，提高呼吸道的抵抗力。我们可以鼓励长辈进行一些适合他们的运动，如散步、太极拳等。定期体检可以帮助我们及时发现老年人的健康问题，并采取相应的治疗措施。最后，小康想强调的是，虽然上述食物对经常咳嗽的老年人来说需要谨慎对待，但并不意味着他们完全不能吃。适量摄入这些食物，并不会对身体健康造成太大的影响。关键在于，我们要根据长辈的身体状况和医生的建议来合理安排他们的饮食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希望大家能够从中受益，更好地照顾家中的长辈。如果你有任何疑问或建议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或私信小康，让我们一起努力为家人的健康保驾护航吧。